今天给你们弄个神曲啊，刀山火海加快版的送给你们啊。喜欢的点赞啊，评论转发，扭扭，感谢老铁。刀怒斩取一雕，山豪迈出云霄，火翻腾在燃烧，海掀起浪波涛，风吹不散云烟，花飘泊过天边，雪滴落在心间，远好似那天仙，踏天道飞天地，斩明王，跪神曲，灭海荒破天理，孤身扛起这天理，猛虎啸我狼腾腾，100万弓射大鹏，海无边下某人，天下任凭我纵横，刀山火海为你闯，万箭齐发空山倒，鲜血随风在流淌，一刀斩断封神榜，把天下斩群狼，兵临城下又何妨？就算刀斩我胸膛，也要守护这真枪，却也抛满王荡落，烽火狼烟孤身躲，披星战甲在守护，谁敢阻挡我脚步？为何脚步还未停？就是要立天行，纵观三千黄帝陵，谁能与我并肩行？猛虎归山苍龙腿，为何还要这么累？看我江山多否媚，八九高歌一人醉。既然天下已扛起，那就一直扛到底。这一切都为你，为你再提手中笔。曾经挥笔写天下，曾经挥笔写神话，在挥笔这刹那，只为写出我牵挂。一人悲我一人醉，一人落泪心憔悴，一杯浊酒两行泪，此生思念再回味。如果号角再次吹，再选当年演明归。如果蛟龙浴血飞，定是昔日王者归。何为天骄何为王？何为信子何为皇？何为猛虎何为狼？叱咤天下狂人扛，左手剑右手刀，刀剑齐出鲜血飘，这大旗一人挑，这他妈才被称天骄。好的，一首加快版刀山火海送给你们。